当好朋友的感觉。好朋友的感觉。就是。我是个好人。就是我知道。嗯。我就知道你。嗯。有自己心之所属，然后就。你知道我什么心之有心之所属，就是我既有自己喜欢的人呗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就是我知道你就是有心之所属，然后就没想法，就是当好朋友。也怎么说呀？紧张了是吧？不是好，只是好人。我操，你为啥要这么紧张呀？我操，我就问你一个这个问题就紧张这样了。不是不是，就是也没有特别紧张，就一点点差。没有，我跟你讲啊，我你知道吧，我有我老婆的，你知道吧，我快结婚了，你知道吧。就对啊，你知道吧？你知道的吧？应该大家都应该跟你讲过了吧？对啊。所以说，你说我们两个谈恋爱是真的不可能的，你知道吧？就是我，对啊，我刚刚就说了你。嗯。对，我们也知道了。你有，你有喜欢的，然后你心里已经有另一个人了，然后我就。我觉得你知道吗？咱们做什么最好，你知道吗？做朋友，你知道吗？感觉疏远了一点。你知道做什么？你多大呀？我99年。啊、哦，你看，你96年，你比我小4岁。对。你觉得咱们俩啥的？你觉得就是做个，哎，什么扎心了？同事。同事。对，做好兄弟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可以一起互相帮忙，好兄弟。不是，帮忙有很多种，我跟你说。同事一起共事的同事。你看你平时也无聊，对不对？你可以，我觉得你可以跟我来同一个地方来，那个玩一玩，我带你玩一玩这样子，对吧？我有什么想找你帮忙，你可以帮帮我。你要找我帮忙的，我可以帮帮你。你觉得这多好，对吧？对啊。感谢青衣哥超白条，你觉得呢？不挺好吗？友谊是一辈子的，爱情可能是短暂的，你懂吗？就是你真的又好看，声又甜，对不对？身材又可以、啊，那是个男的也会喜欢。但是我唯独他妈现在不是个男的，你懂吗？对啊，我知道啊。不，你又知道了。不是，我跟你讲啊，就是，就很简单，就是。咱们俩做兄弟挺好的，你觉得呢？你不给你做什么哥哥弟弟妹妹啥的，做你太肤浅了。你觉得呢？就是真的很好的兄弟那种感觉，你能懂吗？感谢亲一个，谢亲一个。就是你看，你是我的兄弟，你也是他们的兄弟，那我们就是一家人了，以后。We are family。懂吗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朋友是真的一辈子的。对啊，糟了。我觉得我们俩就是这样子，虽然第一次播的有点那种 CP 的感觉，但我觉得我们自己还是要说清楚会比较好。你觉得呢？我也是。
你是一个很好很好的妹子。我也觉得你是个很好很好的人。属猪的。我12月23号生日，记下。摩羯座。摩羯座是吗？对，摩羯座的。对的，好兄弟，就是比好朋友更要牛逼一点的，就是你以后有任何事情，我都可以帮你。啊？那不是随叫随到，那没办法，随叫随到，那得看时间的呀。干啥？什么叫早点遇见你？没有，我这个念在弹幕。他说早点遇见我就好，但是这个人和人之间的缘